在今天的早会呢，跟大家分享这个 Alex 的清空排毒啊。OK，其实说到清空排毒，我相信大家都不陌生，对，那么大家也是很清楚，排毒是什么嘛？那很多人讲，诶，我每天早上我都有上厕所的哦，我都有上大号的哦，那么我每天有上大号，是不是叫做有排毒啊？OK，其实。这个呢是没有对与错，真的，我们每天有上大号，的确是有排毒，但是是不是真的是清空我们体内的毒素呢？就是我们讲的肠道里的毒素呢？哦，对，它是有排到，但是不完全是真正的我们讲的排毒。那么我们所讲的排毒什么呢？就是可以做到我们内在的这些哦，尤其是我们讲的那个肠道里面的这个宿便毒素啊，有没有排出去？哎，有没有把我们吃进去的毒素啊，通通的 clear 出来？OK，包括什么重金属啊、水银毒素等等这一系列的。OK，那么今天呢，我们所讲的呢就是 Alexa 这一个是非常我们公司非常非常棒的一个产品。那么 Alexa 为什么会叫 Alexa 呢？其实 Alexa 呢，它这个名字的由来啊。就好像我们讲的精灵，精灵是 elf 嘛，ELF 嘛。那么精灵我们想象的画面是什么呢？就是天使对吗？也有一个小小的精灵，然后后面一个翅膀，然后那些小仙女、小精灵都是很漂亮、很美丽，对不对？那么小精灵除了漂亮美丽之外，它有什么？它还有什么？它手上拿着一个棒棒的那个什么，叫做魔法棒。那么我们的 Elixir 呢，就等同于这个。小精灵者有魔法，怎样有魔法呢？就是它可以很简单，让我们寻找回我们真正的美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推出了这一系列的Elixir，就是我们有小青，我们有 Elixir Green，我们有小红 Elixir Red，然后我们还有什么？我们有 Protein，还有我们有什么 Elixir White 小白。那么讲到小白，当然我们就是美白嘛。所以你看到吗？我们一整个系列是非常棒的哦。那么我们今天。来了解一下清空。那么我们讲大部分现代的人比较怎样呢？清空更急于补充。很多人他相信，哎，我先要清空先。那么清空之后呢，我们是要补充。但是很多人他没有想到要清空先哦，他就想到什么？我要补充，我要补充营养，我要补充我的 collagen，我要补充我的什么什么，对不对？但是内在美呢也是很重要的。今天。很多人只是会洗脸呐、啊，哎，我要我的皮肤很滑，我就去洗脸做脸，对吧？但是如果我们里面不美的话呢，哎，我们的外表呢，它只是一时的补充而已。那么我们真正要做到什么内在美？当我们里面清空干净，我们人的皮肤啊，自然而然的就会更美丽。OK，清空呢是更有利于我们的身体，来维护我们的身体的健康。OK，如果我们体内呢累积太多这些食物。OK，会引起什么呢？就是我们吃肥腻的东西啊，哎，我们会有肚腩啦，哎，我们会甚至是会导致我们的肌肉松弛了，有白肉啦等等啊。OK，然后呢，它也会导致这些肥肉呢，这些毒素呢，就会导致我们什么呢？妨碍我们的这个新陈代谢，它会导致变慢，然后我们很容易会肥胖等等啊，皮肤病啊，或者是甚至我们讲的三高。其他的疾病哦，这些都是毒素造成的，所以我们用这 Alexa Green 呢，就是要清空。我们 clear 了我们体内的毒素之后，我们就要补充回去。OK，那么补充呢，我们有什么？我们有我们的 Alexa Red 哦，因为我们的 Alexa Red 呢，它有很丰富的这个维他命 B 二的元素，维他命 B 2，我也有8种维他命 B 2，而且是高达4000%以上的这些营养素，而是对我们的身体是非常好的，而且呢，它让我们的一整天的活力啊满满。其实 Alexa Ring 呢，它也是一个能量的饮料。那么我们讲小青，OK，小青它里面的主要成分是什么呢？它有这一个苹果醋。那么我们都知道嘛，苹果醋可以怎样呢？可以帮助我们软化我们的血管，只要我们的血管好，诶，我们的血液循环好，我们的新陈代谢就变得更好。当我们新陈代谢变得更好呢，诶，我们就可以预防很多很多的疾病，甚至我们的健康呢也会从那边开始慢慢的找回起来了。甚至我们的 Elixir Green 呢，它有99种的植物营养素，然后呢还有这个。
最主要还是这两个成分呢，就是有康普茶，还有这个苹果醋，所以这两个加起来呢，是整个 Elixir Green 里面呢最主要的成分，也是帮助我们最多的。因为康普茶呢，它是一个酵素，OK，它是经过茶的发酵制作成的。很多明星啊、名人呐、啊，他们要瘦身呐、啊，他们一定是选择什么饮料呢？就是康普茶。所以康普茶呢，对我们身体是非常非常胖、非常好的。而且如果要瘦身的，哎，要减肥的，要排毒素的，所以选择我们的 Elixir 是最棒的。OK，然后接下来我们的 Elixir Red 呢，它有这个瓜拿纳的咖啡因，这个咖啡因，OK，它是天然的，all natural 的，OK，这个咖啡因呢，它最主要是怎样呢？帮助我们燃烧脂肪，而且是体内脂肪。很多人讲，诶，我有参加很多排毒产品，哇，对，其他产品呢，它真的是可以瘦下来。但是他们讲的一句话呢，什么呢？就是内脏脂肪啊，哇，很难减，很难瘦下来。我要看他那个数据下，很辛苦。但是我们的这个小红呢，就是因为它有这个瓜拿纳的咖啡因的这个咖啡豆的这个瘾啊，OK，它就是可以怎样呢？燃烧我们体内的脂肪，OK，燃烧我们体内的脂肪，尤其是我们的内脏脂肪，它可以很轻松的瘦下来，减到那个指数，OK，这是我们很棒的一个产品啊，这是我们的 Elixir Ray，而且呢，它也是有99种的这个植物营养素，最重要呢，这个 Elixir Ray 呢。它不单只有99种的植物营养素，它还有这个叫做超级食物 superfood。什么是 superfood？就是我们讲的 ABC。ABC 是什么呢？就是 apple carrot 跟这个 courage。OK，就是它就是这个 ABC 的这三个食物营养就变成我们人体最主要的这个食品。OK，那么我们今天要怎样去知道？诶。我需不需要排毒呢？诶，我需不需要吃这个 Elixir 呢？其实每个人都需要的，OK，每个人都需要的。那么我们来做一个简单的 checklist，就是怎样知道我很需要呢？怎样知道我现在就很需要呢？就是有这个 checklist，OK，第一，时常感觉到怎样呢？疲倦，OK，然后第二呢，就是眼花、消化不良啊。第三，刷牙，牙龈会出血、干呕，OK，第四。经常喝酒或者酗酒的人，第五，长期服用药物的，然后第六，有脂肪肝的，七，腹部肥胖的，OK，对特定的第八呢，就是对特定的食物过敏啊，第九，皮肤经常出现问题的，就是诶，哇，这么的皮肤，突然间它就很痒，一抓它就那个痕，OK，这些都是我们的皮肤，就是我们体内的毒素导致的。还有我们体内毒素导致的，然后嘴里有味道，排气或者大便，它就是很重的口味。有些人有发现到，当你跟他交谈的时候，哇哦，当他一开口的时候，你会退后几步，为什么？因为他的口气很重。哦，我们知道为什么口气会很重呢？就是因为他的肠里面的这个宿便毒素没有排出去，累积在里面，变成那个气体呢，它就回流在你的肠道里面，当你一讲话的时候，你一打一个嗝的时候，哇，那个味道是很重很重的哦。OK，第七，第十一就是便秘或者腹泻等等的问题，或者是大便不规矩。什么叫做大便不规矩呢？就是有些人3天才去一次厕所，严重的 OK，有些是1个礼拜或者是2个礼拜的也有，这种是严重的便秘。OK，然后第十二就是。胃胀、消化不良，一直肚子很胀，很多风。OK，然后第十三就是抗压力能力很弱，然后过于困倦，就是你睡了8个小时，但是你起来的时候呢，你还是觉得我好像还是很累嘞。我为什么会这样累呢？我已经睡了8个小时，为什么还是感觉累呢？哦，这个也是因为我们身体给一个信号，就是我们要排毒了。OK，然后经常肿胀呢，肚子胀等等呢，OK，还有多处的疼痛、腰酸。当我们符合以上这些症状，有到2到3个的，这个就是我们需要排毒了。诶，我们就开始使用我们 Elixir Green 的这个产品。OK，我们其实有 Elixir 呢，我们其实是有program 的，就是。19天呢，就是333 detox program，所以我们这333 detox program 呢，就是头3天呢，就是我们是轻断食，
OK，完全是轻断食，然后第三就第四、第五、第六天呢，我们就补充；第七、第八、第九天呢，我们就重申 reward 了的。OK，是非常简单的，是九天。OK，当我们不选择做九天的这个 program 来讲呢，我们可以怎样去喝 Elixir Green 呢？很简单的，早上一包，晚上一包，那么中午的时候呢，记得喝一包小红。OK，那么晚餐我们讲嘛，早餐要吃丰富。OK，午餐要吃饱，晚餐要怎样呢？少吃。当晚餐我们少吃的时候呢，诶，我们可以选择什么？我们可以选择喝我们的 protein 啊，我们可以选择喝我们的 protein。诶，我们的 protein 是非常好的。OK，又或者你要早上喝 protein 也可以，都没有问题。有时候送孩子上学呀，一些家庭妇啊，这就是在家庭的妈妈要带孩子啊，没有时间去准备早餐呢，因为自己也要上班呢。那么你可以早上选择泡一包这个我们的General Barriers 的这个 Protein，我们的 Protein 是非常美味、非常可口，而且也有这个咬合感，因为我们里面有这个科娜娜的这个咬合的这个瓜，OK，非常非常好吃的这个，OK。然后我们来看看我们的这个Elixir Green，OK，它是有这个精油效果的原料，就是有红色红葡萄油、橘子还有香茴等等的。然后最主要刚才我有提到了，它最主要的什么什么苹果醋，还有这个香普茶。然后呢，它可以含有这个让我们的肠道更健康，以及我们皮肤健康的原料。因为它有99种的这个植物营养素嘛，OK，然后它是有这个青葡萄味哦，非常可口美味的，就是它是酸酸甜甜酸酸甜甜，非常非常好喝的，OK。然后我们的 X Green 呢，OK 的喝的方式呢，OK，我们建议呢每天一包就好。OK，还没有喝过小红的朋友们呢，OK，你可以一开始呢你们可以先喝半包，那么半包呢你可以加入500 ml 的水冲煮。你喝了两三天之后，就是喝了第四天的时候，第五天了，你再喝一包，OK，没问题了，OK。然后它里面有8种维生素 B，OK，以每日推荐的这个量为准呢，最多它含有4000巴仙这个维他命 B8种的元素，然后它也是含有我们肠道以及皮肤健康的所需要的这个植物营养素，然后它是有这个天然的咖啡因、花娜娜，还有这个氨基酸。可以帮助我们恢复疲劳，就变成好像我们的这叫什么呢？能量饮料，OK，我们的 energy drink，这小红呢，它适合给小朋友也可以喝，OK，是运动员。为什么这样子讲呢？因为喝了小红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集中精神，因为我们有精神了，我们就很容易集中精神。当我们学习的时候，我们讲小孩子学习要什么？要精神嘛，对吧？那么你可以给小朋友。哦，喝这个小红，但是不要给他喝一整包，你给他喝半包。给小朋友的话，给他喝半包，然后呢，他在学习的方面呢，诶，真的有很大帮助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有精神了，他就会集中学习。那么做运动的呢，诶，你会发现，当你喝了小红之后，诶，你的那个气魄，诶，不一样了。诶，你跑步原本，我们不要讲跑步了，我们讲打羽毛球，可能有些人打一场，OK，他就要休息。但是当你喝了小红之后，哎，你会不知不觉的说啊，哎，你连续打2场百明灯呢，哎，你也不会觉得累，也不会觉得很喘气哦。这个就是我们小红给我们的这个 stamina，或者我们跑马拉松啊，跑步啊，它可以增加我们的这个耐力，OK。而且它的味道呢是果蔬的味道，也是非常美味可口的，OK。这个就是我们的 elixir。所以呢，我们一直寻找的这个美，真正的美是什么？化妆，或者整容弄的美，不是我们真正的美是要内在美先。只要我们的内在够美的话呢，我们的皮肤呢，它就会，你不用吃任何东西，它都可以很光滑、很漂亮。OK，当我们有刺有用的时候呢，它会变得更加的漂亮、更加的美。后面我们讲到最后嘛，人我们肯定要变得帅哥，变成美女，对不对？然后有一个苗条的身材，那么我们也是最注重的，怎样去管理我们的饮食，然后最重要的就是我们有没有定时定期的做排毒。所以我们的 Elixir Green 呢，我们是建议每天早晚一包。如果你要做我们的 program 的话呢，你可以选择每一个月做一次，至少你每个月做一次9天的这个排毒呢，也是非常棒的。你会感觉到你整个人呢很轻松。
你会有也是充满活力，因为我们讲嘛，今天生活我们就是充满活力的一天嘛。只要你充满活力，你做任何的事情呢，哎，你都有满满的自信。为什么有些人做东西没有自信？因为他可能就，哎呦，我这样胖，我动一下我就很累，哎呦，还是不要了。当我们瘦下来，我们把我们的毒素排掉之后呢，哎，我们的精神，我们的这个自信，它就会回来，哈哈，尤其是。女性她最梦寐以求的，好像18岁那种 S 字形的身材，对不对呀？啊，OK，所以呢，就是要好好的去喝我们的这个小青、小红，做我们的这个清空排毒，来寻找回我们真正的美。那么我们讲了这么多，诶，有没有见证呢？有没有一些照片呢？有啊，好，这边有我们的吃过 Alexa 的，他是做了9天的，OK。他只是通过9天啊，就简简单单的瘦了3.45公斤，而且他的 body fat 啊，就是脂肪呢，他下了2.6%。OK，看到吗？肚腩完全是缩小了，小的 OK。然后我们的会员也是9天瘦了5公斤，减了4.25%的这个 body fat。哦，很多人不要误会哦，不要以为。哎呀，我这样瘦，我都不需要吃 Alexa 啦，我又没有很肥胖，不是这样讲的。好像我这样，我也是很瘦的人，我也不是很胖的人，我也需要排毒。为什么？今天排毒呢？不是说你胖还是瘦，每个人都需要把我们体内的毒素排出去。难道瘦的人就没有脂肪吗？他不会脂肪肝吗？难道他不会有这个油包心的问题，或者是肝啊这个脂肪肝吗？也是会有的。OK，分分钟。瘦的人呢，比胖的人可能他的这个脂肪还来得更高，OK，不是全部，OK，有一些可能，OK，所以呢，我们定期呢，我们就吃 Alexa 去排掉我们的这些体内的脂肪，我们的毒素去，我们让我们一整天呢，哦，都是精神爽朗的，充满活力的一天。然后，诶，肥胖的人呢，看到吗？他简简单单的就是从100公斤。三位数啊，他的体重三位数啊，他只是做了9天呐、啊，他的三位数没有了，变成2位数的，OK，他瘦了6.75公斤，他的脂肪呢下了2%。那么像这样肥胖的人呢，他需要做好几次，他才可以慢慢的去达成他心目中想要的那个体重。那么我们讲，最标准是多少呢？好像男性，OK，70公斤、80公斤是 OK 啊，好像他104。那么，如果他下到80公斤呢，其实是很漂亮的，很完美了的。OK，因为他是高大的人，然后崔女士，哇哦，他更棒，他是选择做我们的 Extreme Program，因为我们的 Detox Program 我们分2种，一个是 Standard，一般上我们都是做 Standard 就好了。他选择的是做 Extreme，是9天呢，完全是只是吃 Alexa 跟 Protein Bar 了。其他产品、其他的食物是完全没有动力，甚至是蔬菜呀、哦，鸡胸肉 steam 的它也是没有吃的，是完全只是吃我们的小青、小红、protein 而已。那么在9天呢，哇，它下了1.4公斤，那么它的这个 body fat 呢下了4.58%，然后它的内脏脂肪呢，诶，它这边的内脏脂肪从原本的8.5啊，它现在下了6.0，看到吗？总共下了2.5啊，他的这个内脏脂肪，因为刚才我提到嘛，我们最难瘦下来的是什么？就是我们的内脏脂肪。但是我们的 Alexa Ray，我们的 Alexa 系列呢，轻轻松松、简简单单，在9天里面呢，你就可以看见我们的这个效果。OK，然后另外一伙伴也是，基本上啦，有认真去做我们9天的这个Alexa Program 啊，它都可以瘦大致3到5公斤以上的，OK，轻轻松松3到5公斤9天里面，OK，它的作为我们的伙伴呢，它也是下了5公斤，然后呢，它的 body fat 呢也是下了3.28天，这个就是我们 Alexa 产品最有力的一个产品会说话，因为它是 Alexa，它是小精灵，它有魔法，看到吗？我们的产品就是这么胖，这么的有魅力，这么的有魔法，轻轻松松。OK，你看这位我们的女士，哎，下了6公斤，哇哦，她的这个 body fat 下到了5.88%，看到吗？啊，这个是 body fat，然后我们再看看她的这个内脏脂肪，OK，她的内脏脂肪呢，从1.0，它下到了5，OK，非常棒。
哦，这个是我们Alexa 最有效的见证了。OK，所以呢，大家哦，好好的去推广一下我们的 Alexa 这么棒的这个产品啊，不要浪费，也不要错过这个机会。诶，怎样去分享呢？就是通过刚才我的那个 checklist，诶，跟身边人讲，诶，我们有没有这些问题啊？我们有没有？诶，有没有刷有牙印啊？有没有经常头昏啊？OK，做完了这个 checklist 之后呢，诶，我们就可以推荐他，诶，我们有两三个以上哦，诶，不如我们一起来买这个 Alexa，我们一起来做排毒，OK？你就不要跟他讲，诶，你去做排毒，不要，你不要用你这个字，OK？我们要用什么？我们一起来买 Alexa，我们一起来排毒啊，这个会更好，因为大家也感觉到很舒适嘛，很舒服嘛。如果你讲你就是，诶，你是讲我很胖啊？不是，我们需要一起排毒，OK？好，我的分享到这里。